嗯，嗯嗯，好香啊！是你身上香？嗯，不是不是，是女女真花的味道。这哪里可能有女真花、啊？嗯，这。 我的花呢？天哪，我我是不是忘在那个小酒馆里了？啊，还好还好，本来就只有一朵，嗯、还好没有丢。你怎么那么小气？啊？你为什么只送我一朵花？你能不能学学那些电影里面的男主角，妈送那么多，我么就只有一朵。 因为你是这个星球上唯一的一朵玫瑰啊 好累啊，今天。累的话就别看书了，这样看到对眼睛不好。嗯，你这看的不是书，是漫画，放松一下嘛。什么漫画呀？一个悬疑的。那我讲给你听好不好？嗯。 在一个用六芒星图案建造的村子里，每一个地窖里面都藏着一具干尸，而这每一具干尸都奇异的存在着缺陷。你，你这个房子应该没有地下室吧？不知道哎、啊。 那你知道什么？我只知道，我们现在两个人在房子里，但隔壁好像有声音哎。那你知道现在窗外正有一个声音闪过吗？会不会是他故意要让你看到？啊？ 你你你你把灯关了吗？我没动啊，而且灯又没有遥控器。什么？我我我觉得我耳膜会敏感，要不等我出去你再叫吧。啊什么？哎别别别别别别别！不行不行，你你你不能留我一个人在这。嗯，是停电了。 你怎么知道的？冰箱没声音，空调也没动静，是个正常人不都能判断出来吗？你说我不正常？还不是因为你胆子小，我只是想试着讲一些别的，转移你的注意力。这个在你们心理学的专业叫，叫移情。哼，你果然做不了一个专业的心理医生。我们在治疗之前是不会把方法说出来的好不好？ 现在几点了？嗯，九点十一分。嗯。你还蛮宝贝这只表的嘛。嗯，那我送的那个礼物呢？怎么样？还不错，难得你有那样的耐心。哎呦，终于发现我的优点啦。你还有很多优点啊。嗯。